欢迎出席外交部例行记者会。我们坚决反对日方的错误言论和无理指责。无论是法律还是政治道义层面上，日本都没有资格、没有权利对台湾问题说三道四。1972年中日邦交正常化时签署的中日联合声明明确规定，日本政府充分理解和尊重中国政府关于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的立场。 坚持遵循波茨坦公告第八条，这样的历史，日本不应当忘记，需要时时反省。日本近来在台湾问题上如此高调，难道忘了签署中日联合声明时所做的承诺？难道是要颠覆中日关系的政治基础？难道拥有再次染指中国台湾的野心？难道日方要借此扩充军备、抛弃和平宪法？ 不再走和平发展道路，日方应就这些问题给国际社会一个负责任的交代。至于日方声称中国军队演训活动涉及所谓日本专属经济区，中日在有关海域尚未划界，何来日本专属经济区一说？台湾是中国的领土，中国在自己领土的周边海域进行正常军事演训活动，公开、透明、专业。 符合国内法、符合国际法、符合国际惯例，既是对挑衅者的警示，也是维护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正当之举。中方敦促日方认真反省侵略历史，认清台湾问题的高度敏感性，恪守中日四个政治文件原则和迄今所做的承诺，停止跟风附和美国涉台消极言行，停止追随配合美以台制华的错误行径，避免给两国关系带来进一步严重伤害。